苏菲说故事。今天苏菲要跟大家分享的故事叫做《法国寓言故事1：森林里的嘉年华》，作者雍怡清，插画雍维婷、李醒思，小五南出版。法国原来也有很多的寓言故事哎，今天苏菲就先来跟你分享一个狼爷爷不是我的故事吧。有一只小羊，它有白白卷卷的羊毛，黑眼睛、黑鼻子，好像3颗晶亮的黑色纽扣。有一天，这个小白羊啊，它来到了青草上，它在小山坡上跑来跑去，在地上打滚，真的很开心哎。不过一早就出来玩，觉得好像玩得有点渴了，再往前跑就看到了一条小河。我家门前有小河，后面有山坡。小白羊实在太开心了，哼起了歌来，不过却看到草丛里有2只灰色毛茸茸的耳朵。小白羊停下脚步，想要看个清楚。他偏了一下他的头，因为每当他不懂的时候，他的头就会往右偏一下。他很有礼貌地走向前去问：“爷爷你好。”“喂，哪儿来的小孩啊？你好大的胆子，是不是吃了雄心豹子胆？”小白羊觉得很奇怪，这个人怎么讲话这么大声啊？这下不是全村的人都听到了吗？而且他讲话不止大声，还没礼貌，咄咄逼人，让他越听越怕，开始有点吓得发抖了。这种情况小白羊从来没遇过，妈妈也没教过他。大野狼又对他说了：“小羊，给我滚过来！”“啊，什么？要用滚的？你这没家教的小流氓，你竟敢污染我家的水源！”“什么？没有，我是没有请家教老师啦。不过我妈妈有教我，很好啊。你叫我什么啊？”小羊心里想着，妈妈好像有教过识时务者为俊杰，所以他就跟大野狼说：“狼爷爷，我去年还没有出生，现在还在喝奶奶。如果不是你，就是你哥哥。”“可是爷爷，我没有哥哥，我是老大。”“不是你哥就是你表哥，不然就是你堂哥，总而言之一定是你家的人，或是你堂兄表弟中的其中一个人。你叫我狼爷爷是吧？方圆10里里我最大，我说是你就是你。”就在这个时候，狼二话不说的快步向前，张开了他的大嘴，叼起了这只小白羊，迈着得意的步伐走到了森林的角落，独享了这道肥嫩的小羔羊大餐。自古以来，很多人都说理直气壮，好像说话大声就被认为一定有道理。因此，也有很多人即使不一定有理，也常常虚张声势，用大声公说话，还会问群众：“你们说对不对啊？”小朋友，听完今天狼爷爷不是我的故事之后，你有什么样的想法呢？很多时候，对于做坏事的人来说，即使你的理由再充分，事实再清楚，他们也会随便的编造一个借口来达成他们的目的，也就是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。这个故事告诉我们啊，虽然讲道理很重要，但是面对不讲理而且有敌意的人的时候，
单靠辩论是没有办法保护自己的。当小羊发现大野狼是在无理取闹，而且语气也不友善的时候，除了礼貌的回话之外，是不是应该要观察四周，并且寻求逃跑的机会呢？如果你是小羊，看到大野狼这么凶，你第一时间会做什么呢？如果今天来溪边喝水的不是小羊，而是一只老虎，它跟大野狼之间又会有怎么样的对话？到底是谁能够喊得比较大声呢？